大型衍生态打击乐舞云南的响声，是中国著名舞蹈家杨丽萍继大型原生态歌舞集《云南印象》之后的又一力作，是《云南印象》的姊妹篇。任何一个民族的原生态歌舞不是一成不变的文物古董，它是有生命的，好比一棵一天天长大的树。和原生态的说法不同，所谓衍生态是在原生态的基础之上有所发展、有所创造、有所成长的意思。云南民间俗话说，云南的每一片叶子都会跳舞，云南的每一个石头都会唱歌，连蝴蝶拍翅膀的声音都有节奏，谷子拔节的声音都是旋律。不论是锄头、钉耙，还是水车、石磨，只要是手中拿的、口中含的，几乎都被当成乐器来演奏。听惯了大城市嘈杂的响声，突然来到云南一个没有任何响声的原始森林里，耳朵会吱吱地叫，会听到自己心脏咚咚的跳动声。云南的响声是清晨透过大雾传来的牛铃声，云南的响声是茶马古道上叮叮当当的马蹄声，云南的响声是风吹草动，是雷鸣电闪，是虫鸣鸟唱，是鸡啼狗叫的混声。云南的响声是小河淌水声，是大河涨水声，是峡谷里的回声，是雨林里的笑声，是大自然发出的合唱声。云南的响声是大音希声，云南的响声是最古老的响声。一个偶然的机会，舞蹈家杨丽萍看到了一种鼓，那是在没有任何机械设备的年代，人们纯粹用手工制造的巨型乐器，最大的有3米多高，4条汉子也抬不动。我们常见的鼓，鼓筒是用木条一条一条拼接粘连制作出来的，而这些鼓的鼓筒则是用上千年的大树整体挖凿雕制出来的。那个年代具体制作的工艺技术目前尚不十分清楚。这是鼓的祖先，是鼓的化石，是极其珍贵的民族文化遗产。杨丽萍决心不惜一切代价收集这些流浪在外的鼓，经过千辛万苦，终于用牛拖马拉把几十面大鼓从中缅边界热带雨林的许多原始部落里拉回来了，把这些鼓堆放在一起变成了一片鼓的森林。于是杨丽萍产生了创作一台云南响声的灵感。正是这些鼓
使人想起几个世纪以前云南一个古老而神奇的仪式。整个部落的人用敲鼓的方式为一个即将生孩子的女人催生。鼓和人一样，也爱喝酒，鼓喝多了酒也会醉。打酒鼓的人这样唱道：我们的酒，小鸟喝了会倒着飞，公鸡喝了，机关会倒掉，马喝了会横着走。男人劳累时头上淌的不是汗，是酒；女人伤心时眼里流的不是泪，是酒。我们的酒连神仙都想喝，大山喝了会翻跟斗，人喝了可以睡十年。敲打装满酒的鼓发出的声音，可以使人和神相通，可以使人和天地说话，可以和去世多年的亲人再次见面。中国文艺报的一位主编在看了云南的响声之后说，这是一台自始至终充满奇思妙想的演出。用飞速挥舞的一片竹片来模仿刮风的响声，Yeah!
用麦子和簸箕来模仿下雨的响声。用独弦琴模仿蝗虫漫天飞舞的响声。用吹奏芦笙的舞蹈来讲述斗鸡时发生的一个三角恋爱的故事。一棵大树上结满的不是果实，而是可以敲响的芒锣。就连鲜花也被当成了吹管乐器。藏传佛教用来化缘的藏钵，在云南的响声里也发出了婴儿在母亲肚子里那种神秘的胎心音。顺手拔起一根竹子，就成为一对青年男女谈情说爱的乐器。他们用这根竹子交流，传达彼此的感情。象征多子多孙的葫芦，除了做成乐器来吹奏之外，在云南的响声里被做成一件会发出响声的衣服穿在身上。走进云南的响声的排练厅，就像走进一个农村供销社堆放物资的仓库。而杨丽萍也被他的朋友们笑称为农村文艺生产队的生产队长。云南的响声的演员基本上是云南映像的原班人马。这些地地道道的农民在长期刻苦的训练之下，如今大多已经成长为多才多艺的优秀演员。他们惊人的创造力、表现力，使舞蹈家杨丽萍也瞠目结舌。
在排练现场，我们从杨丽萍四季服装的变化就可以看出，云南的响声的排练过程是漫长而又艰苦的。他们手中的乐器漫山遍野，就地取材，随处可得。在云南的响声这台演出中，你会看到不论是锄头、钉耙还是水车、石磨，只要是手中能拿的、口中能含的，几乎都被当成乐器来演奏。据统计，被搬到舞台上来的云南民族民间乐器大约有几百件之多。锥鼓，它有点像那个叫什么看家，但声音不一样。鼓它是属于他们那边的发展起来的一个，它本身没有，但是按照他们的那个鼓又延伸，属于看家和那个的混合体吧。这是傣族的，移植了那个就是那个叫马林巴那个，还有个哆来咪。挺好听啊，锄头，对，我发现它声音挺好的嘛，它和这个音色差不多，拿来就可以挖的，全是锄头，响声嘛，各种田间地头的都有了，现在挂不下，以前有一个大架子，还有好多，菜刀、锤、锅铲、锄头。一片，对啊，这叫天鹅葫芦嘛，和沙锤差不多。原理一样。采集以后长大了要干什么？还没想哦。想不想做一个舞蹈家？有点。你叫什么名字啊？彩旗飘飘，彩色的彩，红旗的旗，飘水的飘，我五岁了。啊，有五岁。今年刚满十岁的小彩旗已经是个演出团里的老演员了，他用自己擅长的边打鼓边跳甩发舞的独特表演方式赢得了观众一次又一次的掌声。哈尼族演员虾嘎是杨丽萍从牛背上带到舞台上的一个优秀演员。烟盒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小的鼓，它是中国云南红河彝族跳烟盒舞时手持的伴奏乐器。一开始的时候是装音师，就是你看它这个抽水音筒的时候，这个音丝就放在这里，这个比较保实，因为你可以真站好了，站好。
一孩子说啊，说说起说说起的比他这狗，这股票淘不美呢，只是那点了的很白香，那个那个装的美了，那烫的香。多少年来，烟盒只能用手指头敲打几个极简单的节奏。哈尼族舞者虾嘎，经过自己刻苦钻研和反复练习，硬是用手指头把烟盒敲打出类似架子鼓的复杂节奏。他拿在手上的这个烟盒也被人们称作是世界上最小的鼓。整个舞蹈是没有音乐的，完全是靠这个烟盒的节奏在掌控。这个难吗？这个太难了。有多难呢？只拿一股手指头的这种太是太难发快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虾嘎的手上全部是伤，手指上老茧、伤口。跳跳就跳跳，以前老人跳的是这种以前的节奏，这是。现在你就加快了他的节奏。是的嘛，现在我就天天练着。那加快了吗？哦，加快了一倍都不止，是吧？这也就是大大的加大了他的难度。所以虾嘎跟我说他。来自中国云南大理剑川的白族演员小阿鹏，是杨丽萍老师深入生活时无意中发现的优秀演员。他可以一个人同时扮演两个角色，自弹自唱，载歌载舞，把云南少数民族的说唱艺术提升到一个很高的水平。受著名画家、雕塑家罗旭艺术观念的影响，云南的响声大胆地把他独特的充满生命活力的人体艺术用到了舞美、服装和道具的设计当中。我们这一群人可能需要生长，我们要需要通过祖辈给我们的东西一个继承，然后我们要发扬，我们要创造，我们要青出于蓝胜于蓝。原生态这种舞蹈，我当初认为就是说，因为它是原汁原味的，它连服装，连它的戴个耳环，是不是傣族人戴的，佤族人戴的，不是就不能戴，对吧？原汁原味不能动。但是呢，舞蹈那是不是那种很机械的去把那种搬到舞台上，是很生态的，对吧？比如说有一些歌曲它很好听，哪些歌曲是差的，你给它组合，然后呢又然后这些舞蹈都是因为他们生活在那个环境里头创造的，跟生命啊跟生活非常有关系。第一点，这个节目是响声的显现，第二个是生命的萌发，第三点呢，它是人性的礼赞。我看过这样的舞蹈，那样的舞蹈，他这个响声我没有看见过，像麦子的声音，像那个风吹的声音，像那个水的声音，像那个石头的声音，我就觉得真是很美妙的音乐。我认为这个大自然里头的任何那些东西都是有生命的。
只是我们可能不理解不知道啊，但是我觉得他们都是有生命的，然后是他们发出来的声音，它是很多年的积累，就云南自己的这种民族艺术舞蹈歌舞这种调研和积累的嘛，再加上对国际的国际化的艺术的各种各样的这种艺术产品的积累综合起来的这样的一个成果，想在云南印象的基础上呢往前走，增加一些那个创作的这种东西，创新的东西多一点，用人的生命人的肢体把云南特有的文化的自然，比如树森林山，用生命用人的肢体融为一起，出现一个舞台上一个新的形式，我们叫它原生态概念。它在原生态的基础上又提升了，提升到人与人心的精神层面上。那么像服装呢，这个定位上呢，就特别难的，就是难在这一点，所以就是你又要想和以前有所区别，但同时又不能走得太远。他把整个这那种农民的那种生活的那种基础的东西，然后再把这个跟舞蹈的结合起来，特别有意思，感觉看上去又生活化，又有这种可看性，又有这种艺术性在里面。在上海巡演期间，国际著名音乐家谭盾来观看云南的响声，两位一心在自然音响里寻找灵感，在祖先文化遗产里寻找根系的艺术家，通过云南的响声产生了心灵的共鸣。中国著名作曲家徐沛东先生说，从云南印象到云南的响声，演出的构思是全新的，是别人没有的，独特的视觉彰显舞蹈的个性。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多的响声汇成大气魄的晚会，看到一种不加修饰的对生命的歌颂。他不是把一些简单的民族的语汇，一些生活的简单的一些个肢体语言罗列起来，他整个的这个产品呢，我说有非常深刻的含义，令人激动，很震撼。哎，我觉得丽萍他是。用生命勇攀艺术高峰的人，应当向他致意。看那个就是稻谷那场戏的时候，那场的时候，我真是感觉到热泪直往上涌，真说不出来为什么。他的艺术是在灵魂飘的，就其实你哪个国家、哪个人、哪个文化都可以非常容易接受，而且会特别爱护他的舞蹈，还有他的一些演出，很激动，非常感动，非常好，非常好，好吧。我觉得他创造了新的意境，是我们一起体会这个自然的这种温润和和谐。就是能从劳动中发现有这么多有魅力的这样一种表现方式啊，让人觉得就是和每个人啊，就内心深处的东西都很相通。这都是生活场景里面很。大家可能都见过，但是没有想到能把它弄在艺术创作里面。我认为他的这种创作呢，既是植根在这个很民族的土壤里边，但是又充满了国际化的色彩。因为你看他的声音也好，他的舞蹈肢体语言也好，完全没有文化背景的人也能够理解，也能够去欣赏和喜爱。我觉得是一个很真实一种写照，所以我认为这是又是一个对世界上介绍云南、介绍中国的一个绝好的名片。
今天我看到了舞蹈家的舞蹈，同时我也看到了人民的舞蹈。我看到了人民大众的一种心声，他们用人民的语言塑造人民的形象，用人民的舞蹈讴歌人民的生活，我认为非常了不起，是吧？真正的艺术家就在人们司空见惯的事物上发现出新的美，杨丽萍已经做到了这一点。我们两个人眼泪哗哗的。我觉得艺术的本质就该如此。